在上一集里面，师父提到了无常是空，那么师父也提过无我是空。那么无常、无我跟空之间，这三者有什么样的关系呢？那么了解性空的道理，在日常生活里面，我们能够如何的运用它呢？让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法师。师父您好。师父，虽然您说这个无常无我，您都谈了很多次了，但是无常无我跟空的关系，师父是不是可以把它再讲一次，让我们把这三者能够串联起来？其实呢，我已经讲了很多次啊，空并不是空空洞洞的意思，是空变动的意思，是变动的意思，而不永恒的存在的意思。空并不是等于没有，空是啊，我们肯定它是有，确定它是有，而且是生生不已的有，变变不已的有，这个一般的人希望讲它有，但是呢，这个一直讲有的话呢，只能看到表面的，而不能够看到它的本质的、实际的。任何东西、任何事物，它表面有，实际是空的。实际是空的原因，因为表面看到的表面呢，表面经常在变啊。这个经常变是因为因缘才让它有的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是，比如说那个水来讲，水，你说它是有还是没有？水一定说它有嘛？对呀。可是呢，水你加热，结果水会变成什么？水蒸气呀，就没有了。到加热到最后水没有哎。对呀，水没有了。你说水究竟是有还是没有？你不能够说它没有，你也不能够说它有。所以佛法讲的是自性空，因缘有，因缘有，它是啊，它有变化的。你晓得因缘有，又承认它是变化不定的、不停的、不留的、永远不留在同一个形态下的。因此，这样子我们叫做无常啊。对。既然是不同的不断的在变呢，那它的形态在变，它的性质有没有在变呢？性质也在变呢。对呀。云的性质跟水的性质不大一样。因此呢，它是在空中有之中是空，是这样子的。所以《心经》里讲啊，这个不增不减，还有呢不生不灭，这其实就是不空不有。这佛教讲的这个空啊，是讲的不空不有的空。这不空又不有，那是这真正的空，不是把它分成两截，有和空啊，对，把它截然的把它分开，那是一种啊虚空，那是一种空洞，那是一种啊，非常啊寂寞的空。佛法讲的空不寂寞，佛法讲的空是非常热闹的，对，生生不息，变动不已，是，因此呢，这是无常的，就是无常是从哪里？从这变动之中，从有之中看到无常的。因为无常，又讲的是无我的。像比如说我们的身体，谁都说这是我，这是我，但是这个身体真的是我吗？昨天的我跟今天的我是一样的吗？对，师父讲过，上一秒钟的我跟下一秒钟的我也是不一样哎，没有这个连续不断的不动的不变的我，这个叫做无我。并不是说现在这个身体不存在，现在这个身体有存在呀。是我跟你讲话，我在讲啊，怎么没有呢？这是临时的，临时的有，不是永恒的有，这个叫做空，又叫做无我。是，
哎，师父透过您这样透彻的解说以后，我想大家都很了解了无常、无我、空啊，性空。可是我们了解这个道理啊，我们在日常生活里面怎么去运用它？它对我们能够有什么样的帮助？我们面对着的日常生活啊，可以分成3大类。对我们的感受来讲啊，第一是有意顺利的，顺着我的心意的。对。第二种呢，不顺利，又不顺着我的心意，对我也没有利益，而且可能还有损害。这第二种。第三种呢，是无关痛痒的，没有跟我自己有什么利呀、害呀、冲突的关系的，它就自然的存在。这些东西放远的看，是跟我们息息相关。比如说，原子弹在哪个非洲啊，或者是在欧洲啊，或者是在哪个地方爆炸了，并没有炸到我们这儿，好像跟我们不相关，相关吗？相关。一个原子弹在哪个地方爆炸，全世界都会震动。那对于这一些的问题呢，我把刚才讲了3类啊，3类的问题，如果我们常常把它当成了无常的，是无我的，毕竟是空的，那好的事情我们不要得意的太早，利益的事情不要欢喜的太快，对于不相干的事，好像是跟自己没有什么关系的，我们应该多一份关心。为什么？因为实际上是跟我们有关系的，只是远一点而已。我多一份关心，并不一定多一份担心，而是一份慈悲心。那多一份慈悲心的话，对这个世界呢，你会多一份热忱，愿意多一份付出。那么这样子的时候，烦恼是少了，忧虑也少了，可是呢，努力增加了，那不是很好吗？是，谢谢师父开示。那么透过师父的开示，我们可以了解就是如果我们懂得了性空的道理呢，那我们的烦恼会少一点，忧虑也会少一点，但是努力呢可以多一点。也非常欢迎您在下一集里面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。